超狂，餐厅开幕，摆罐头塔，含笑九泉。没看错，这是用在丧礼上的罐头塔，就硬生生摆在南投这家新餐厅门口。像这个含笑九泉，还是林志颖送的哦，是要触人眉头吗？其实不然，这可是业者朋友的一番心意，就是要让老板活着看到自己的罐头塔。人家送的罐头塔，你已经死了，然后告别式做完了，那些罐头塔又被下面人抢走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些罐头塔都是属于我的，上面的酒我就一瓶一瓶喝，多爽，人生就这样，不是吗？对不对？哦，原来搞怪出名的老板是舍不得这些啤酒啦，难怪贺词都离不开酒。而老板以如此跳痛的风格走跳，想必一定有个威震江湖的称号。我叫小贺啦。你叫小贺。